9毫米手槍彈自1902年問世以來，幾乎壟斷了全球手槍與衝鋒槍市場。從軍警執法到民用市場，它是公認的標準口徑。但近年來，一顆後起之秀正迅速崛起，甚至勢頭直接蓋過了9毫米。它就是比利時 FN 公司為響應北約個人防衛武器需求，研發 P90 衝鋒槍的同時，專門配套打造的 5.7×28 毫米彈。這顆子彈可不簡單。2021年正式被北約納入 STANAG 4509標準，在美國各州乃至聯邦政府的普及率也節節攀升。這顆年輕的子彈真能撼動統治市場100年的9毫米嗎？它究竟藏着哪些設計上的創新，能讓北約破格採用，甚至敢於挑戰業界經典？今天就帶大家深度解析 5.7 毫米彈的核心優勢，看完你就明白為什麼它能成為9毫米最強勁的對手。時間拉回上世紀80年代末，北約遇到個頭疼的問題，後勤與支援人員手裡的9毫米武器在現代戰場上已經力不從心，需要一款更靈活、火力更強的個人防衛武器，這就是 PDW 的由来。當时各國軍队正普遍配發輕型防護裝備，傳統9毫米武器在這種新環境下的表現越來越有限，再加上9毫米的有效射程通常只能覆蓋50-60米範圍，一旦遇到來自100米外的威脅，後勤與支援人員幾乎無法做出有效回應，個人防衛能力明顯不足。與此同時，北約各國在小型自衛武器上使用的口徑不統一，後勤補給長期混亂。於是北約在1989年正式公開徵求9毫米替代彈種，而且開出的要求更加苛刻，不僅要能提高對軟質防護裝備的穿透能力，有效射程還得翻倍到100米以上，射擊精度要比9毫米更高。同時彈體積得更小，讓槍械能裝更多彈藥，還要適配手槍、衝鋒槍等多種武器平台。這個難題被比利時 FN 公司接了下來，他們沒走放大口徑的老路，反而另闢蹊徑搞創新。1990年就快速拿出了初版原型彈，後來又慢慢優化，到90年代中期終於定型成熟。這顆專門為 PDW 計劃量身打造的 5.7×28 毫米彈，就這麼一步步走進了全球軍警的視野，成了改寫規則的後起之秀。那麼，這顆小小的子彈究竟做了哪些改寫規則的設計呢？讓我們從一組最核心的數據對比中一窺究竟。9毫米子彈重量通常在115到147格令，約 7.4 到 9.5 克，而 5.7 毫米子彈最高僅55格令，約 3.5 克。但它卻能以超過610米每秒的初速從手槍中射出，幾乎是9毫米彈槍口初速的2倍。這就是 5.7 毫米小而快的核心設計。它完美地實現了北約的嚴苛要求，並造就了5個獨特優勢。優勢1：彈容量大幅提升。5.7 毫米子彈其體積僅有傳統9毫米手槍彈的2/3左右，這種瘦身帶來的好處是革命性的。它不僅減輕了單兵負重，更直接解決了北約要求的讓槍械能裝更多彈藥這一核心指標。這種優勢體現在具體槍型上非常直觀。FN57 手槍的握把體積與經典的 Glock 17相近，但 FN57 的彈容量卻達到了驚人的21發，而 Glock 17僅有17發。近年來興起的 Ruger 57和 PSA Rock 等 5.7 毫米手槍，彈容量甚至達到了23至24發。這意味着在使用過程中可以比9毫米手槍多出5-6發彈容量，極大提高了個人防衛的持續性和容錯率。如果把視角拉到卡宾槍和 PDW 平台，最典型的代表是 P90 衝鋒槍，它體積比 MP5 更小，卻能標配一個50發的超大容量彈匣。這對於後勤等非一線戰鬥人員而言，50發的持續火力足以讓他們有效應對任何突發威脅。極小的彈體體積完美實現了火力持續性的大幅提升，這是 5.7 毫米相較於9毫米最大的優勢之一。優勢2：後坐力顯著降低，新手也能駕馭的精準連射。很多人看到 5.7 毫米彈藥的數據可能會有疑問，它的膛壓高達345兆帕，遠高於9毫米的240兆帕。再加上超過610米每秒的槍口初速，後坐力豈不是會很恐怖？答案是完全不會，這才是 5.7 毫米設計的又一個精妙之處。槍械後坐力主要取決於彈頭質量和射出速度。5.7 毫米雖然速度超610米每秒，但它的彈頭才 3.5 克，比9毫米的 7.4 克到 9.5 克輕了一半還多。
一輕一重抵消下來 ，5.7 毫米的總動量反而更小，後坐力自然就比9毫米柔和多了。FN 官方數據顯示 ，5.7 毫米彈藥產生的後坐力比9毫米低了約30%，這意味着即使是射擊經驗較少的後勤或支援人員也能輕鬆駕馭。在進行快速連發時，槍口上跳幅度大大減小，更容易將第2發、第3發子彈精準地落在目標區域。這種低後坐力的設計，直接滿足了北約對更高射擊精度的要求，確保了 PDW 系統在實際中能夠實現高命中率。優勢3，北約的核心要求高動能穿透性。高初速帶來的另一個關鍵優勢就是更強的動能和穿透性。傳統9毫米彈藥屬於中等速度手槍彈，主要靠大口徑和重量在目標體內釋放動能。但面對現代普遍使用的凱夫拉防護裝具時，動能往往被阻隔。而 5.7 毫米的設計思路根本不像傳統手槍彈，反而更接近小口徑步槍彈。它常用輕量化或複合材質的彈頭設計，比如著名的 SS-190 彈，再配合超過610米每秒的超高速度，能把能量更集中地作用在彈尖的接觸範圍，表現比傳統口徑更高效。這可是9毫米這種傳統低速軟彈頭彈藥難以企及的。也徹底解決了北約1989年提出的最核心、最苛刻的性能要求。優勢4，有效射程更遠。北約當年對 5.7 毫米的要求之一，就是有效射程必須在100米以上，專門解決9毫米彈藥在遠距離鞭長莫及的窘境。5.7 毫米能實現遠射程，核心還是靠超高初速。超過610米每秒的速度，讓彈頭飛行彈道更平直，子彈下墜幅度大大降低。這意味着射手不用反復調整瞄準點，更容易精準命中100米甚至200米外的目標，直接把個人防衛武器的火力覆蓋範圍拉到了接近步槍的級別。傳統9毫米衝鋒槍，比如 MP5， 有效射程通常就50到100米。一旦超過這個距離，子彈精度和動能會急劇下降，根本沒法有效打擊遠程目標。而 FN 官方明確表示 ，P90 衝鋒槍的有效射程能達到200米。最大射程更是高達1800米，極大拓寬了非一線戰鬥人員的防禦範圍。優勢5，供彈可靠性更高。5.7 毫米設計時，借鑑了 5.56 毫米步槍彈的小口徑高速理念，並採用獨特的瓶頸式彈殼設計。這種瓶頸結構能引導子彈平穩進入槍膛，有效減少卡彈風險。FN57 手槍更是採用了直線供彈導向槽設計，讓子彈以近乎直線的軌跡滑入槍膛。這一設計完美規避了9毫米手槍因供彈坡角度過大，容易導致的空間彈供彈不良問題，也讓 5.7 毫米系統以超高可靠性著稱。5.7 毫米未來會取代9毫米嗎？北約當年想要的是一款比9毫米更先進，能搞定9毫米所有任務的新型彈藥，而 FN 公司顯然做到了。但在很長一段時間裡 ，5.7 毫米彈藥一直帶着貴族子彈的標籤。一來設計複雜，二來比利時 FN 公司長期壟斷生產，直接導致它的價格居高不下，價格門檻也限制了它的推廣。所以早期的 5.7 毫米哪怕性能再優秀，也無法撼動9毫米的霸主地位。不過現在不一樣了 ，Ruger、PSA、CMMG、Kel-Tec 這些廠商紛紛推出 5.7 毫米口徑的槍款。隨着市場競爭越來越激烈 ，5.7 毫米彈藥的價格也慢慢降了下來。它不再是手槍彈裡的奢侈品，而是越來越多人能接受的選擇。接下来，如果 5.7 毫米彈藥價格繼續回落，咱們大概率會看到 5.7 毫米在執法、個人防衛這些場景裡越來越普及，它的真實性能也能得到更全面的驗證。說不定再過幾年，9毫米的百年壟斷地位真要被這顆後起之秀給撼動了。那麼，你認為 5.7 毫米最終能全面取代9毫米的百年地位嗎？歡迎在評論區留下您的預測和看法。如果您喜歡這類深度科普內容，記得點讚並訂閱頻道，不要錯過我們的下一期內容。下期我們將繼續深入為您盤點幾款最佳 5.7 毫米手槍，看看它們如何發揮這顆子彈的全部威力。我們下期見。